在江苏的扬州，全省首家公路医院正式开业，这里的医生都是老司机，护士都是加油站工作员。一天，一位老人带着他的小汽车来看病。老人说：“医生，我的车子最近老是咳嗽，还有点发烧。”医生轻轻敲了敲车门，微笑着说：“别担心，这是常见的油箱感冒，加点油就好。”老人疑惑地问：“那加什么油好呢？”医生神秘一笑，拿出一瓶辣椒油，说：“试试这个，保证你的车子跑起来火辣辣的。”老人一愣，然后爆笑，整个公路医院都跟着笑了起来。